我都沦为打酱油了，只剩下一个，把它解决掉就赢了。打炮的人最讨厌了。我状态不好，还是不过去了，在这里帮队友加下护盾。你在这待着，还不如去打怪，好歹还能给队友增加 buff。状态回的差不多了，是时候冲了。彪哥，你的第一枪伤害真高，打大佬竟然都能打出317。这新地图技能太给力了，要是我是步枪兵，我可以把他秒了。你就别往自己脸上贴金了，也就第一枪伤害高点。吓死我了，还以为要翻车，这大炮炸人也太疼了。搞半天才打了1500输出，还以为你有多厉害呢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大家觉得新地图好不好玩呢？欢迎分享你的看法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，拜拜。